那往往为什么你看家财的时候，你注意看里面是什么？武曲在这里是不是？贪狼有没有？有没有看到这个星武曲贪狼？武曲贪狼是五官星，在丑时出来的五官星的时候，很奇怪，丑时出五官星的时候发阴，因为阴人啊，晚上丑时是夜半嘛，所以你如果算到男人这个和女人这个不一样，女人在晚上出的五官星的时候是正科正将星，这个女孩子即使没有当军人，她也是女中的豪杰。好像那个四行仓库那个人，对吧？一定是这种咖啊，不然那么彪悍，对不对？我都不敢去啊，他一定敢去啊，对不对？如果男人午摊在这里，成格，男人最好的白天嘛，女人，所以我们要分日月，懂不懂我意思？女人成格，好，女中豪杰。那你如果呢，你娶了个老婆是这样子的，那你要看好一点咯，没事呢，游行他就去了，懂不懂？游行就去了，示威游行他就去了，然后打最前线，带他必死，那是他，对吧？好，那很厉害的，好，这个孔武有力，好，这个好，这张八字大概就是这样子，这个几个重点，好，还右边有个廉颇，我讲过了嘛，哈，廉颇，还有你看有个右弼星在下面一样，跟右弼星孤星在这里是一样的意思，有没有？好，右弼在父母。那你如果同时的右弼，你如果说我们不要看他什么宫啊，如果这个人34到43是右弼怎么办？那就是34到3主孤单，了解我意思吧？那你孤单，你的婚姻到哪里去了？一定有问题。好，懂不懂我意思？然后看看阳宅，哎呀，阳宅一看西北角是客厅，这里啊西北角厨房死别啊这种，